咳嗽2年，怎么就肺气肿了呢？细推销，真是有问题。最近我看了好几个病号，肺病，他就是有点胸闷短气儿、咳喘痰。这些病人啊，到当地县级医院去做检查，医院给报的是肺气肿。我总觉得这个诊断有问题。看看那些病人，他的症状挺复杂，主要表现肺和气管不好的一些问题。没有传别的小名音，但是胸闷短气儿喘不动。他觉得进气儿难，出气儿也难。另外呀，咳嗽有的痰多，有的痰少，有的痰稀，有的痰黏，有的觉得痰上来舒服，有的觉得痰太多上来不舒服。我再给大家说，我们中医治病不是治疗西医的病名，而是治的病人舒服为目的。这几个病人啊，在当地医院做CT检查，医生都给报的是肺气肿。但是啊，我觉得你咳嗽才2年，就能造成这么严重的肺气肿吗？一般来说，慢治好多年，后边因为肺里边张力高，所以胸廓有扁平的变成圆的了，叫肺气肿。肺气肿这个病不是什么病，而是咳喘痰造成胸廓变形的一个后果。你医生能治肺气肿吗？吃药能把圆的胸廓变成扁平的吗？办不到。那么治的就是咳喘痰。这几个病人，我觉得诊断有问题，可能小医院的经验少，他们都到省级以上的大医院去做了复查，回来告诉我，诊断的都是间质性肺炎。间质性肺炎这个病，很多中医觉得叫肺痿，其实不对。肺痿中经说肺没有病，总吐口水的这些。这个病啊进展可快，从网上搜过，平均生存2.8年。大家看看，它进展的这么快，2年时间不会造成肺气肿，而是整个肺的肺泡出了大问题，换气的功能差了，所以啊就出现很严重的短气儿、缺氧的表现。朋友们，这类的病号，我给大家说一个中药治疗的一个妙招。因为啊，这些气管喘不开，里边垃圾多的病，所以务必要给肺和气管来散血。我们用的药利麻黄补解，即使你是出汗的中风，也该用麻黄，但要看后边的药物怎么搭配。用麻黄的目的，大家知道，发汗解表之伤寒。其实麻黄的作用很多，它能够散气管的邪气，散肺的邪气，叫治咳逆上气，破真假几句。朋友们，用药要精，疗效才好。我们再见。